李多惠昨日在大巨蛋应援，中场休息时间带来精彩的 solo 表演，这也是她成为小龙女后的第一个 solo。而后他也带着魏全龙的吉祥物猛哥在打者出局后一起生气气，让网友们纷纷表示熟悉的多惠回来啦。 Kevin 全场 Go Go Kevin Go Go 来口号先出来哦，一二三来 Go Go KevinGo!
想看出情愫的舞蹈。乌龟卡卡加入领取用不同方式看新闻，谢谢你看超人气 VTuber 报新闻，我现在有点小小直播线上即时互动，轻松有趣多元内容。三月十六号起，每周六晚间九点，子午计划 VTubers 在三立新闻网。